新北市新闻局也在中和举办了纪录片巡回放映会，放映的是面包情人。这部纪录片描述是在安养院工作了菲律宾籍看护为拍摄的对象，希望让民众借此更了解新住民朋友。新住民是我们最重要的，台湾最重要的资产。那新北市是新住民人口最多的地方，所以对新北市政府来讲，我们长期以来一直非常着重在新住民的服务跟关心。那除了过去我们所做的，我们为他们希望融入台湾，让他们指导他们来学习语言，提供他们很多生活、就业等等的一些协助。那我们今年开始，新闻局更进一步结合了我们的新住民团体，我们希望从新住民本身，由他们来诉说他们的故事，让我们在台湾的人民跟新住民这个族群能够真正达到彼此的包容，彼此多元文化的一个建立。新北市纪录片巡演放映活动来到中和美丽永安生活馆，以面包情人作为放映的主题，呈现来台工作的外籍工作者在金钱、梦想、亲情之间的挣扎。除了借由影片面包情人让观众朋友认识这一群外国朋友之外，同时也要借由影片来鼓励创作者持续用纪录片记录下这片土地上感人的故事。